朋友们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明哥聊太极，我是明哥。今天天晴了，但是很冷，也很冷。大家看我有点变了的吧？因为我想感觉一下这个胡子长长了是个什么感觉，所以最近几天呢没有光这个胡子，我留几天看一看，感觉一下。这因为最近又不出去，有这个条件，要感觉不舒服的话呢，我过几天再把它光掉，我先留几天感觉。好，那么今天呢，我们继续学习，峨眉拳的五眉锤，上一次呢，我们学到了一个双直拳以后转身，双拳以后，然后提膝，勾拳，勾拳以后转身把右拳砸下来，是学到这个地方砸下来以后，今天我们接下来把身体继续右转以后，把右拳向后向上，从上面向下，拳眼向后，然后迈左腿，左腿向左前方迈一步，然后把这个右手呢松开向前抓，然后肩把它往后带。好，我们为了大家看得清楚，换一个方向看了，抓以后用这个肩带回来。好，大家看一下它的状态，什么状态呢？我们从前面接起来，你看这是昨天学的，这是昨天学的，然后我们一转身抓，好，看到，这是昨天学的，是到这里，然后把右腿向左腿前盖一步，然后把这个拳从上空向上打出去，这样，是这样，我转一下啊，这样。看这个右脚向后是这个状态，是吧？一转以后盖步以后，然后上左步抓带，这个状态。好，我们把它连起来，大家看一下它的感觉，这个血太深了啊。好，从这里开始看，打下来，然后，再迈一步，是这个状态，好，那么这个今天呢，我们就学这一个动作啊，就是这个靴步，然后上步抓带。抓带过来。好，那么今天呢我们就学到这里，这个喜欢的朋友呢可以订阅这个频道，我们下次呢再接着学啊。今天的天气是很冷啊，只能出来几分钟，就要进去。好，谢谢大家。